上一次我以救人恩情胁迫他放过张哲，这一次或许也能用这唯一的恩情恳请他相助。您曾告诉我，要与命运抗争，就算已成定局，为了殿下，我也要试一试，哪怕会有杀身之祸。是。你这是做什么？您曾说过，对雪宁的百般照顾。 是为着四年前的救命之恩，雪宁知道，阻止殿下和亲一定会给您招惹来麻烦。我并非此意。此事牵连过大，雪宁一人无法力挽狂澜，只得衔恩迫于您。只要殿下能留下，你我二人之间便互不相欠，恩怨两清。住口！ 你就这么不想跟我有一丝瓜葛？我我不是沈芷衣，我会替你留下，但这句话我不想再从你口中听到。 劝您告辞，母后，大越王我大秦之心未死，谁知道他们会不会再次毁盟？让芷衣远嫁，这是要她的命啊！母后，求您和皇兄收回成命吧。如今圣旨已下，你让哀家怎么办？难道去驳斥圣旨吗？ 母后为了二哥娶妻，为了薛家大计，都能驳斥皇兄，到我这里便不可以了吗？芷意啊，你是大秦的公主，就该有公主的担当。二哥不必求他。父皇在时，母后只关心皇兄；后来皇兄继位，母后又为了薛家大计。 只在意二哥，我在母后心中又算什么呢？你也是哀家的亲生骨肉，难道哀家不盼你好吗？若不是学叔在你皇兄面前谗言献媚，和亲之事也不会闹得如此这般没有回转的余地。学叔能有今日，说起来也是母后一手栽培的。我有今日过，您就没有半分责任吗？ 十一，权威荣华，说起来，只是过眼云烟。只盼来日，母后能明白这一切。十一，十一，十一。 你不能就这样被送去和亲，我再去求皇兄。该说的、该求的，你都为我说了多少次了，没用的。皇兄不会轻易下旨，一旦下了便无法更改。二哥，你自己的事已经够麻烦的了，就不要再为了我去惹怒皇兄和母后了。可是你，你的选妃之日马上就要到了，二哥还是先想想怎样才能不辜负人家江姑娘吧。